哇，冒汗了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小房车的气温升到了33度。昨天来到了盐水沟，就是这个库车市区边上的一个地方，在这附近找了个地方露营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钟了，那个取暖炉的煤也烧完了。昨天无人机飞丢了嘛，在网上重新买了一个，过来的话也要个3天左右，发的是顺丰，反正也是要等。打算在这里休整一天吧，今天花1天的时间来充电啊，用太阳板发电，因为昨天跑了几十公里，那个电也用的差不多了，等下出去把板子展开。现在烧炉子的是双管齐下，2根管子一进一出，安全的很。看看外面，哇，天气不错，大太阳。这就是昨晚露营的地方了，盐水沟附近。上来把太阳板的灰尘擦一擦。好，全部展开。总是有朋友问我平时怎么充电的，就是这么充电的。2000瓦的太阳板。进这里看看是什么情况。这里还有条沟进去。哇，你看这个。这一块从这里掉下来了，这种是泥来的哦，它不是石头，难怪会脱落。现在是晚上的6点钟，这天马上就黑了。今天发了1天的电，冬天效率会比夏天低一半了，就发了个5度多的电，不过也够我用。现在就是把这个煤啊，把它炸出来啊，炸小块一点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先把这些准备工作做好。今天晚点吃饭吧，下午吃的有点晚，不是很饿，晚点做个煲仔饭吃。哇！这铁锤我一直锁在那工具箱那里，有用。哇，这块大呀，这2块都大。哇，哎呦！哦哟！就这么多了。今天比昨天还冷啊，鼻子都流清水了。先让自己暖和起来先。25度了，舒服了。做饭吃了，今天在小马车里面做餐饭吃，外面太冷了，做个煲仔饭吃。
好久没吃煲仔饭了。有取暖炉的，方便很。这边提前泡了一些米，已经泡好了，发起来了。上次炒那个腊猪头肉、腊猪脸，还剩一点啊，因为太多了，也够了。等下把它拿来做那个煲仔饭，辣味煲仔饭。该搭配的还是要搭配。腊肉在这里洗洗，刮掉那个毛梢，让它在这里煮一下。哇，这炉子太猛了，开了。抽油烟机装上去。哎，随便炒，油烟不用担心。哇，太香了！再来个鸡蛋，盖上。哇，冒汗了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小房车的气温升到了33度。哇，太热了，一下子升到这么高的温度啊！我在这里面把那个温度调高来做饭，然后把那个抽风关掉了，因为现在不炒东西了，温度一下子就升上来了，汗都流出来了。去外面的话又太冷，我开点门透一下气吧。开锅看看里面，哇，太香了，滋滋作响。来点葱花，这就完美了。香喷喷，量温计测一下户外的温度。我才发现做煲仔饭的话，那个料头炒一下那个酱油，浇上去真的是特别香。看看热气腾腾的，哇，这底下有锅巴哦，吃到最后就看到了，粘在那里了。明天打算是返回库车那边了，在那边就等那个无人机了，也就是这3天左右拿到了，在那个库车市边上的一个小镇子那里。鸡蛋，
虽然身处野外啊，但是也能做出一餐像样的饭菜吃。看看外面多少度了。零下13度，看到没？零下13度，我的天啊！说出来都没人相信，大冬天零下13度能把人热死。我把量温计拿进来，这个温度肉眼可见的在上升，香喷喷的锅巴。金黄金黄的，吃完了煲仔饭，再泡碗茶来喝，舒服。这次这个物资也算预算的刚好，那些肉什么的都吃完了，就剩下一点点蔬菜。外面的太阳能板都还没收呢，就不管它了。希望今天晚上别刮风了，赌它一把，明天直接起来能发点电，然后再返回那边去。